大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山鸡上水鸭。山鸡是住伫咧山顶的野生动物，若水鸭是生活伫咧wat水的所在。这两种动物毋若生甲无同，求生的方式嘛无同。山鸡看到水鸭伫咧水内底游，感觉即款生活真爽势，总是会新鲜，想要甲水鸭共款，伫水里生活，却袂记得伊根本就袂晓游水。即句俗语“山鸡上水鸭”的意思，就是讲一个人无要珍惜家己的才能甲建强，干那会晓欣赏别人的。每一个人的能力拢无共款，但嘛莫看轻家己，去欣赏别人的事业甲成就。应该爱珍惜家己的专长才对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